哎，哥，你作业做完了吗？啊，那要不要来玩游戏机啊？我专门从苏阳带过来的，有一关我一直过不去，哥你一定很快就能过去的。你自己玩吧。就玩半小时。哥，你耍赖！下一关我让你。这个是你说的。小点声，别吵，赶紧学习。啊。阿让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怎么带着弟弟打游戏呀？不是哥，我都不知道说你什么好了。你弟弟以前在家从来不玩这些，怎么一到江一就给你学坏了？玩物丧志。阿让，你能不能体谅一下父母啊？但凡你能学你弟弟那么认真，那么……你能不能别再说了？我说错什么了？你什么态度跟你妈妈说话呀？别再说了，是我要带着哥打游戏的，你们却连问都不问，真的，能不能别再这样了？怎么回事啊？阿离，阿离，为什么你俩在一个房间，连他什么时候出门的你都不知道啊？行了，姐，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咱们先出去找找。阿里在江一没去过什么地方，应该走不了多远。哦，对对对，赶紧找找。走走走。蚊香要超微的是吧？好，我知道了，买完我就回去了啊。这几个牌子不都差不多吗？请问有没有看见一个16岁左右的学生在这附近？让让，你怎么这么着急啊？出什么事儿了吗？我弟弟不知道去哪儿了，他情绪应该不太好。是个男生，穿着灰色短袖。没印象。好，谢谢啊。我先走了。让让，江一还是你没我熟悉，要不我陪你一起找吧。好。走。陆离，对不起，陆离，的用户暂时这孩子不接电话呀？请稍后再拨。还不接啊？姐，咱们再去那边看看。哎，张路里，陆离，
哎，找着了吗？没有，你呢？没有啊。一直找到学校都没看到路人，车上也没有。实在不行报警吧，警察的力量总比我们大。对，报警，现在就去。来，走。阿让，你先回去休息吧，我们也不用那么多人去。他现在有心思休息吗？陆让，真不是我说你，你跟你弟弟在一块儿，你连他什么时候走你都不知道。行了，要不是阿布你说了他至于这样吗？我说什么了？我说什么了？哎呀，现在还说这些干什么？现在最要紧的是把阿里找到。我去其他地方找一找。报警！找啊，快走啊！啊，走吧。你不认识我，但我认识你。张路里是不是？我叫苏在在，是你哥的朋友。那个会说话的玩偶，是你送的？玩偶？啊，那个，你哥连这个都跟你说了？是我自己看到的。他从来不跟我说这些。一开始要知道过来的时候，我很开心，因为哥喜欢的地方一定很好。我一直很崇拜他。小的时候不会系鞋带，都是哥蹲下来帮我系的。因为我不记得回家的路，他每天都会等在校门口，偶尔还会用零用钱给我买水果糖。他明明也只比我大了1岁，我那时候就觉得哥很厉害，比我厉害多了。也许偏心的开始只是一个多尖的鸡蛋，只能选择一个的家长会，一句可有可无的比较。但一旦有了开始，后面的一切都像是理所当然，就连我也是帮凶。哎，陆离啊，哥，这道题你会吗？会啊。啊，那这题很简单的，哥，你不会吗？那次我很开心，那么厉害的哥哥问我问题，我也是能帮到他的吧。只是当时不懂事，真的很不懂事。到后来我才注意到，那些人总是说，阿让，你比你弟弟分数低了这么多，怎么学的？阿让，我不想说你什么了，不会的你可以问问你弟弟呀。他们从来没有考虑过哥的感受，也没有考虑过我。哥不怎么说话，也不爱笑。我一直以为哥的性格就是这样，直到我遇见了你们，我才知道哥原来不是不爱笑，而是在这样的家庭环境里，早就开心不起来。其实所有人都在夸我，但我最想要的就是哥能夸我。很谢谢你们，能成为哥的朋友。告诉你个秘密，张路让是我死缠烂打才答应跟我做朋友的。真的吗？真的，他是我见过最好的人。
让让，哥，对不起。回家吧。让让，我发现我跟你弟弟还挺投缘呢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有共同的偶像啊。他很羡慕我现在能跟你一起上学，一起放学，坐同一班公交车，有共同的朋友。而我羡慕他有你这样，等过他放学，帮他系过鞋带，这样的好哥哥。陆里说的吗？我之前对他的印象一直都是大家所说的天才，好像也忽略了他才16岁。他说他最崇拜的人就是他哥哥。让让，我觉得他真有眼光。再仔细找找。如果真落家里啊，赶紧打电话让家长送过来吧。不过啊，估计送过来也得半个小时。哎，大哥，你能让我先进去考试吗？不是我不想让你考试，规定就在这儿，没办法呀。前面有学校在考试，所以交通管制了。我估计过去还要好一会儿呢。师傅，不用找了。再找找。中央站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进考场啊！哦。考试加油啊！好。赶紧进去吧！快！以前生日还没到你就开始期待的，怎么今年不想过生日了？虽然我知道有些事情逃避不了，但是我总想着我的生日是寒假之前，等我过完生日，张路让就该回苏阳了，不然就不想过了。正因为他要走了，所以咱们这个生日要过得足够开心才有意义。咱们可要好好过哈，走。这也太难了吧？买礼物有啥难的？马上入冬了，你买围巾也行啊，或者手套也可以啊，又或者手链也不错呀，戴
大部分女生都喜欢漂亮的东西。你也喜欢啊？你问这个问题，该不会是又想讽刺我不属于那大部分女生吧？是吗？哎。行了，买都买了，留着也没有用。这是食堂麻辣烫搞活动，我抽奖抽到的，你留着也没有什么用，给你吧。不行，要是按照江家的性格，明天肯定会食堂门口蹲守。这是我在路边捡到的，运气不错吧？太假了。顾然，做亏心事儿了，胆子这么小，这么晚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那个，就是苏在在的生日礼物，我刚买完，一个那种的木雕娃娃。你不是比较了解他吗？你觉得怎么样？可以啊，在在应该会喜欢的。就这事儿？对啊，还能有什么事儿？哦，对了，我刚刚在商店里买礼物的时候，正好碰上他们做活动，2件8折，我就被忽悠买了个这个。我也用不上，你看，要不就便宜你了吧？你要是不要我，免费的为什么不要啊？你该不会是喜欢我吧？我喜欢谁？喜欢你？这怎么可能啊？你有什么好的呀？啊，你说你除了眼睛大点、皮肤白点、脸小点、睫毛翘点、个子高点，你还有什么优点啊你？哦，我的意思是你也不是我喜欢的类型啊，别想太多了啊。啊，那就好，我还以为你对我有意思，吓死我！太自恋了。走吧，我们去叫张梦梦他们。今天我请客，饭馆都想好了。你请客，小心我们几个把你吃穷了。哎呀，生日高兴嘛！苏太太，林老师找你。啊？哦，也不知道什么事儿。那要不我把地址发给你们，你们先去，我一会儿就过来找你们。啊，好，那我们先去了。嗯。报告。对。老师，您找我？啊，也没什么事儿。这不是高一刚月考完，他们的英语试卷着急出成绩，改试卷的老师人口不够，就想着找你帮帮忙，对着这个答案啊，把选择题改一改。啊，用不了多长时间，你着急走吗？哦，我不着急。行，那就坐旁边那桌改吧。谢谢你啊。嗯。
赶完了。老师再见。哎，今天真是麻烦你了啊！回家路上注意安全。再见。时间太晚了，你们先回家吧。啊，那也没办法，那生日明天给你补吧。没事儿，什么时候都一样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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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还以为你们都走了呢。怎么会呢？就算他们走了，我也不会走的。你这种贬低别人、抬高自己的行为过分了啊！我们也不会走的好吗？怎么样？还是我这个办法好吧？把昨天老师拖延了一步，怎么样？效果是不是超棒？礼物呢，已经长了翅膀飞到你房间里去了，现在就是最重要的环节。苏太太，许个愿吧。阿让还是第一次给别人过生日呢，人家自己生日都不带过的。我的愿望很简单，那许2个不过分吧。第一个，希望大家每天都能像今天这样开心。那第2个呢？第2个不告诉你。苏在在，你变了！哎呀，小心呐！哎呀，第2个愿望，希望可以陪让让过他的18岁生日。让让，你现在有时间吗？怎么了？你方便下楼吗？我在你家楼下。方便方便，我现在马上下来。让让，你找我有事儿啊？哦。生日快乐，苏太太。礼物。我觉得你应该会喜欢。谢谢，这是我过得最开心的一个生日。那等你回苏阳之后，我就用它拍很多很多照片寄给你。你能不能也实现我一个愿望？什么？等我把相纸用完之后，你就回来好不好？好。你可不能赖账。
来一个一个来啊，同学们不要着急。怎么还那么多人啊？学校组织的照证件照，人能不多吗？哎，你明天几点车？9点。那时间我们正好在上课，那就送不了你喽。没事儿，反正也不是去很远的地方，放假的时候还可以回来。没错，你过不来我们过去就行。而且1年多也没多久嘛，很快就过去了。很快。那说好了，一定要保持联系。你不骚扰张路让就已经很不容易了。什么叫骚扰？那是关心。这队怎么半天没动啊？不好意思，让一下，不好意思，小心。出什么问题了？同学们不要着急啊，电脑出了点问题，现在去找人来修了，可能还要等一会儿。我能看看吗？我懂点电脑。也行，来吧。好了，哇，这位同学真了不得，这么快就修好了。兴趣爱好而已。顾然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这深藏不露啊！啊，今天也是碰巧了。谦虚什么呀？你真的很厉害。我玩电脑只会打游戏上网，你都会修了。其实也不难，就主要靠天赋。好了，可以继续拍了。你们都是朋友？对，好朋友。要不是这位同学啊，大家还不知道要等到什么时候呢。要不给他们先拍？可以啊。那先给你们拍吧。真的？那我们去换拍照穿的衣服吧。好冷啊，还好开了空调。同学，你先来。好，坐好了啊。笑这么开心，看来修好电脑心情真不错啊。好，3、2、1。好，看镜头啊。3、2、1。头稍微往左一点。好，3、2、1。我看看你的，正好看。同学们自己装一下啊。好。哎呀，我怎么照的这么猥琐呀？我看看。啊，我也看。我看看。我看。我的呢？哎，你好，能给我们再照张照片吗？官方，别挣扎了啊！我是说合照。可以啊，去吧，反正现在也没人了，这次就不做什么要求了，怎么漂亮怎么来。走，去吧。